今天是我们搜神号的发射日，希望大家圆满完成此次任务。下面由调度开始点名。电测指挥到，电测总控到，综合电子到，有效载荷到，资轨控到。下面开始进行搜神号探测器涉前状态设置，请电测指挥发令。收到。总控进行探测器整气加电操作。明白。整气加电已完毕。收到。测控分系统进入状态自检。明白。测控分系统自检结束，状态正常。明白。山东青岛的游客来，正上车，马上就发车了啊！来，抓紧上车。去文昌看火箭发射的，这里还有3个空位啊，大家来这里，我们直接送到最佳观测点。今天是我国首个太阳系边界探测器搜神号发射的日子。我现在的位置是在海口的美兰国际机场。今天来自天南海北的人群聚集在这里，他们的目的只有一个，那就是海角发射基地。Hello， 直播间的观众们，大家好。我们现在已经来到了文昌，正在前往铜鼓岭的路上。那么我们车上的所有的宝宝们，跟大家打声招呼好吗？嗨！这次去到的这个地方呢，是我们本次发射文昌最佳的观测点之一。现在经过的这座桥据说到了下午的5点钟呢，会正式的关闭。那么如果说你想来现场观看的话，可一定要趁早了。取消我的闹钟啊！喂，你怎么才起啊？他把我的闹钟取消了。不会吧？你之前不是说就等着这一天送于总师出征吗？不过没关系，在哪儿都是送他出征。哎，我不跟你说了，我跟家属们约好去吃包子。包子？基地特别有名的包子，包你成功。王总，李总，我们探测器涉前状态设置完毕了，你们进展怎么样？火箭已经加入完毕，各项性能指标稳定，符合探测器的发射要求。那我们再仔细的核对一下各项指标。好。我早上醒来的时候他已经走了，本来想定个闹钟送他一下的，没想到给我取消了。我那口子也是这样。人到齐了，咱们出发吧。好，走，上。这里呢就是指控中心。等一下，大家就可以选择在这里观看火箭发射。这儿呢，肯定是全文昌离火箭最近的观测点。那现在我们先去10楼的指控大厅。哎，是不是电视里经常放的那个地方？对，就是那儿。不过等一下上去之后呢，大家一定要保持安静，千万不要打扰里面的工作人员，好吗？好。那我们走吧。走。我们大家就坐在最前面那片区域就行。您先。
他们什么时候才回来啊？负1小时吧。晶晶这个回答很专业，一看就是航天家属耳濡目染。我就是好奇，问得多罢了。他们现在应该是在测控大厅，不过你可别接下去问我2个大厅有什么区别，我可答不上来，我就是个演员。这个大厅探测器这边只有总师和副总师会来，所以一会儿小鱼和小胡都会过来。还有就是最后的发射成功也是在这里宣布的。还是教授经验丰富啊。对，以前去过酒泉的发射场，10几年前的事了。那里的条件没有文昌好，他们航天人呐，真是辛苦，在那里一待就好几个月。早期通讯也不发达，1个月也打不了几次电话。于途在海南也是待了大半年呢。是，都是为了国家的航天事业做贡献嘛。幸好啊，现在啊条件越来越好，不然呀我还得努力一下，和我媳妇儿一个行业，大家一块儿出差，1个月呀只打1、2通电话，我可受不了啊。哎，小张，我们在这儿的话，是不是就看不到火箭发射了？哦，在这儿可以看，你们可以选择在这里看大屏幕，也可以选择到楼下去看发射现场。这也太难选择了，在这儿可以看见老婆，出去啊能看到真正的火箭发射。那肯定是要抛下他们下去看火箭发射呀。